Hello， 各位铁子们，我是隔壁家老胭脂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家里这口1.2米的缸实在看不下去了，重新造井的过程。我理想是模仿潘塔纳湿地河流的井，或者新古河的也行。所以查阅了很多这两个地方的资料后，我总结了这两个地方的共同特征：水草、落叶和沉木。但是真的好难，对我来说。先不管了，跟着感觉走吧。首先底沙我选了很细很细的鼠沙，不是这个鼠沙啊，因为底沙选的太细了，所以基本不能再淘洗了，随便拿水冲2下就 OK 了。然后拿出了我用了5年的烧火棍，一起洗洗吧。经过我反复对比，还是重新选择了另一根更长的。OK， 那么回到这口1.2米缸，先把里面大一些石头挑出来，后面零零散散的撒一些在沙的表面，效果应该会更自然一些吧。然后把简单冲洗过的鼠沙铺到原本的小石头上。造浪泵太久没用了，缸底全是藻皮和之前鱼留下的粑粑。这根沉木也是跟了我好几年了，留的是考虑到如果哪天流落街头了，可以拿出来生火取暖。第三个东西，摩丝。绑摩丝在沉木上是真的可以把一个大男人搞得瞬间 emo 的。我媳妇问我怎么大半夜一个人在这儿做针线活。水草胶该用就用一点吧。小沉木也绑一点。绿植的话，我选的水溶，大大小小的都来一点。这根小沉木就什么也不绑了，来测一下放在哪个位置。这第三种水草，我选的是水兰，我们小区的池塘里太多了。那么底沙、水草、沉木都下水了，别忘了清理一下鱼缸表面的水渍哦。那么第一轮造井先这样吧，等水清了再看看。看着还行吧，感觉还差点叶子、树枝什么的。哎，说有就有。这个是什么树的叶子我也不知道，小区后山捡的。哎，这小感觉来了。南美好多缓一些的河流，河床上全是枯木和树叶，所以加了叶子以后感觉确实更自然一些。等等，好像还差点意思。潘塔纳湿地这种地方，河床底应该是有水草的呀。哎，说有就有，针叶草丢里头。这下差不多了，我感觉。只是至于里面养点什么鱼呢，我也还在纠结啊。基础水浒配几种小型灯鱼，又或者是才到的石纸鲤，下期揭晓答案吧。